我老公现在已经分房睡了，唉，毛病都太多。我此时此刻真的有点后悔结婚了。我老公现在已经分房睡了，唉，毛病都太多。我此时此刻真的有点后悔结婚了。有些事情真的忍不了，包容不了，或者两个人的生活方式真的是不一样，那我就想表达出来，希望对方能稍微的改一下。但是说了很多回也没有用，唉，睡觉打呼噜受不了，而且他睡觉是必须要开着手机，听着人家讲着新闻或者讲着相声才能睡着的那种。我炒菜的话，我基本上不放蚝油、鸡精、味精，他炒菜就得放蚝油、鸡精、生抽，因为我看新闻好多就是把饮料当水喝的，身体都不太好。我每天都会就是劝他，我说咱们少喝些饮料。对，只要不买可能没事儿，一买就是一天能把那一大桶都能喝完。就比如说那2升的可乐，一天都能喝1瓶。还有现在夏天了，但是他怕热，他想凉快的时候，他必须在空调风底下，就离得特别近的那种使劲吹。我说他不要那样死吹着，对身体不好，别再中了风。我都觉得我说的这些事儿难道不对吗？我感觉我都是在为他好呀。我最受不了的就是现在是夏天，他每天不穿衣服，有的时候还能穿上内裤，有的时候干脆内裤都不穿，在家里闲转悠那种。可能婚姻都是这种琐碎的事情吧，没有大问题，都是小问题。唉，但这些小问题有时候会让人莫名的难过。我就觉得为什么非要结婚？其实我也不一定非要结婚呢，为什么非要结婚呢？把我们婚车卖掉到底是干嘛？对不起。对不起有什么用啊？为什么要把我们婚车卖掉啊？来把钱退我，然后我把车租给你们，这样你们觉得怎么样？那你就交啦。对啊，好啊。没办法退，为什么没办法退？我已经付了150万出去。你要解释什么？我是故意要瞒着你，为什么啊？我要知道为什么。因为我姐姐生病要花钱，她需要钱，他生病，那你不会找你爸妈帮忙吗？凭什么卖掉我们2个财产？因为我没有别的办法。还是要想办法，这是我的婚车，你凭什么卖掉？啊，不然这样你先下来好不好？等你。好 ，OK， 好。你刚才听到了，他凭什么卖我们婚车？我现在要退车。钱你给他了，你知道吗？你钱给他，可是不是给我啊？因为这是他没经过我同意啊。这我都清楚，毕竟下一次当地就是你老婆名字，我直接过来我这边是 OK 的。对我来讲，我就是买卖很单纯的事情而已，要拿走也可以，只是要钱要给我。那现在怎么处理？先等你老婆来可以吗？哎呦，你还是要下来哦。你把我们婚车卖掉到底是干嘛？对不起。对不起有什么用啊？为什么要把我们婚车卖掉啊？啊？因为我姐姐需要有钱。因为你姐姐，我上次已经给过你一笔钱了，婚车卖掉，那我们要不要结婚啊？要。要，那怎么结？来把钱退我，然后我把车租给你们，这样你们觉得怎么样？那你就交啦。对啊，没办法退，为什么没办法退？我已经付了150万出去。什么事都没跟我分了，你付150万出去，这个婚也不要结了啦。不要这样。那我们拿什么结婚？不然还是我们去家里聊好不好？好了，不然怎么办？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我们还有多少钱啊？还有50万。你把50万还我吗？我们2个两清了。那我给你，你可以原谅我吗？不可能原谅你了啦，买给你的财产，我们以后还要买房子什么的，我觉得信任了。我们再慢慢走就有了。不可能啦，我觉得我跟你就到这样子了，你就把50万还我。我觉得没有那么严重。把50万还我之后，我们2个就两清了，你好好过你的日子吧。刚刚那个冷静一点，不要冷静一点，对啊，没有好冷静的啦。严重啊！